我还是要从我的孩子身上学习，因为直到他生命最后一刻，他在去年离开这个世界的那一天，他的日记上的最后一句写的是还有使命要完成。我是因为小孩子关系进来美门，那我的小孩子荣在去年已经上天堂了，就是从一岁多的时候因为腺病毒感染侵袭到他的肺，然后就是变成严重的肺部纤维化。好，我还记得他唯一演出的一部戏就是十年前的茅塞顿开，那时候全省巡回。那我还记得那个时候我看到我的孩子小小的身体拿着那个盾，很大的盾几乎把他的身体整个都挡住了，我看到那个画面我其实真的眼泪都快掉出来。原本是活不下来的孩子，他竟然有机会能够上舞台演出，其实对很多家长来说，师父这里给孩子那个生命的转变真的非常的不可思议。他就是其实身体状况也不太适合就是武打拳打脚踢这样子，但是他对音乐非常非常的有兴趣，所以师父也是不断的鼓励他，提醒他说，你要做音乐，那你要做说出能够感动人，能够让人喜悦，能够提升人性，更要能够处处透着教化的音乐。他开始就是很努力的去思考这些问题，然后开始自己去找老师，开始创作编曲，然后他也能够有机会在舞台剧的音乐当中展现他的创作。我还是要从我的孩子身上学习，因为直到他生命最后一刻，他在去年离开这个世界的那一天，他的日记上的最后一句写的是还有使命要完成。我觉得这句话非常非常的打动我，也让我知道我们不能停下来，我们绝对不能停下我们的脚步，我们还有好多好多的使命是未完成的。其实儿童舞学班很多孩子都是有各种各式各样的状况，其实师父就让我们的儿童舞学的教练就是用各种最适合孩子们的方式去教导他们。那舞台剧呢是一年一度的年度盛事，很多的孩子都会有机会大家一起参与演出。我原本只是一个小学老师，现在的教育其实有很多的死角。师父教孩子就是永远是用一种启发，是让他发自内心的去做这件事情，不管有没有人在看，这件事情该做就是要做，不该做就是不能做。那我自己在旁边常常跟着师父在旁边看，我就会觉得说，哇，这才是真正的教育，这才是真正的传承。全部都是因为师父，因为道场，才会让我获得掌声，获得鼓励的机会，把欢乐跟开心分享给大家，让他们都能够一起沉浸在这个快乐的气氛当中。师父常常跟我们讲，那个要保持乐观奋斗。这个舞台剧的表演也是一样，从小朋友、大朋友到甚至大的演员，师父常常是一种鼓励，看到师父在对待小朋友，就会让孩子们发自内心的愿意自己要变好。在舞台剧的时候，每一年都是自我期许跟自我长进的一个机会。像我们要教
教导很多小朋友，过程中会发现其实我们小时候也是师兄师姐这样教我们，然后就觉得这个机会很可贵。那我自己身上的就有两个特殊的症状，一个是亚斯伯格症，一个是过动症。那过动症就会让我很躁动，很想要自我表现，好像一不小心就会伤害到别人，就很像毛的感觉。那亚斯伯格症就是比较封闭在自己的感觉，然后就会给人一种很坚硬闭塞的感觉，就好像盾一样。矛盾并不是一件坏事，而是要怎么样去运用。如果一个会用矛的人，他就可以用矛去帮助很多人；会用盾的人，他也可以用盾去保护很多人。其实矛跟盾啊，它是一体两面的。矛跟盾呢，合起来一起合作，就不会矛盾了。这个事情是任重道远，这个事情是绝对不能停下来的。苏菩萨讲，我们的亲友要越来越汇聚成河，很需要大家一起来护持。看师父的舞台剧，其实他每一句话，可能你说哎，一整出剧可能一个半小时，但是你只要抓到一句话，其实对于你这一生当中其实是能够有很大的帮助。你如果想要解除矛盾，就要懂得听话。钱虽然很重要，但是不能没有规矩。反省自己，我们看看自己，反省自己，不怨天，不由人，只求反省自己，不怨天，不由人，只求反省自己。我们是一个公益团体，师父一直带我们在做的就是公益的事情。茅塞顿开呢，真的是一部您不容错过的好戏。我们需要更多的人一起来共襄盛举。您的护持能够让我们有机会邀请到更多的弱势家庭团体一起走进剧场。那您的赞助也能够让我们这条公益的路走得更长更久。非常感谢大家。欢迎大家，欢迎大家来看，欢迎大家来看，欢迎大家，欢迎大家一起来欣赏梅门的年度功夫舞台剧，年度大戏《茅塞顿开》。欢迎大家来看我们的《茅塞顿开》，欢迎大家一起来，希望大家踊跃来参与《茅塞顿开》哦，赞！